被关押喺深圳盐田看守所嘅十二个香港人，据了解，佢哋嘅家属早前分别揾咗十二个内地律师代理案件，其中三个近日收到警告，呢单案件唔接得，向家属提出要换人。而早前去到看守所申请会见嘅律师卢思伟，喺翻四川之后，亦都收到当地司法局嘅电话，要求佢为代理呢单案件去做定备案，但佢话对方并冇要求佢退出案件。我今天到司法局去，我觉得他们也没说什么，就是说要求依法办案嘛，不要炒作。可能每一个地方的司法局对这个案子认识不一样，可能深圳的司法局会觉得这个很敏感，可能这边呢也觉得，律师嘛，本身就是办案子的嘛，就依法办案就好了。相反，他在微博上受到更多网民的攻击，就有很多那种点评、那种评论。就跟我们这些律师扣了一些帽子，什么港独啊，什么卖国贼、汉奸啊之类的。有试过吗？之前没有，我以前从来没有这种来攻击过我，我也觉得很奇怪，而且我感觉这个很一看就是有组织的。内地律师任全牛星期一亦都带同家属委托书申请会见当事人。据了解，当局再以不能够核实委托人身份为理由，拒绝安排会面。截至目前为止，已经有最少五个律师被看守所拒绝安排会面。目前外界仍然未接触到被关押紧的十二个香港人。有线电视记者翁维海，广州报道。